心跳，然后心室把血打到全身，对，再回来，对，这个循环，一个力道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哪一个？大家可以理解吗？就好像为什么大家想我们的心脏的工作是把血 push 到全身，对不对？那个 push 的力量，就像那个推力，就是需要有压力，那个就叫做血压。所以血压基本上是由心脏帮补的力量会决定第一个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时候。所以血压的功能是 push 血液到全身。那我们可以理解，当你这个 push 的压力越大的时候，血管承受的力道是越强越弱，越强嘛，对。大家想象一下，我们不是有那个洗车，就是比如这个水龙头在这边，然后那个橘色的管子延伸出来吗？你把水龙头开得越大，水管喷出来的水就越强。如果你甚至开到最大，有时候那个水管会被喷掉。对，当你装的不够紧的时候，那个就像是我们血压越来越高，我们血管会遇到的状况。好，可是血压不只是由我们的心脏那个push出来的血量来决定。大家国中的理化还记不记得有一个公式叫 V 等于 IR？ 还记得的可以帮我举手。大概都还记得啊。我解释一下，真的很简单，电压等于电流乘以电流。所以我们今天电压跟血压怎么去思考？可以把这个电压换成是血压等于血流量乘以什么叫血阻呢？就是血管的阻力。这就可以回答一个问题。大家在场应该都没有超过50岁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都算是年轻人。为什么年轻人通常比较不会有高血压，而老人家常常会有？对，因为我们的血管比较年轻，我们的血管比较有弹性，而且比较没那么粗糙。老人家的血管常常会因为堆积一些脂肪啊，堆积一些矿物质、钙质，它会变得比较粗糙。所以当他们这个上升的时候，血压就跟着上升。那这个公式也回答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运动的时候血压会上升？因为血流量要增加嘛，因为我们身体需要更多的氧气，更多的那个能量，所以它需要更多的血液去把这些输送到全身去，所以这个时候血压也会上升。好，所以这个是血压的概念。知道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血压就是一个 push 血液到全身的一个力量。血流。就是血液的总量，它在我们一个短时间里面，它是一个固定值吗？对，是一个固定值。所以就是它的速度的快和慢，看你心脏的跳动速度，这个就可以讨论到比较深。那个 I 这个血流量，它是每一个单位时间之内通过一段血管的那个血流量，对，所以那个又跟我们心跳的速率又有关系。所以志成问得很好，所以我们又回到刚刚那个比喻，运动的时候血压上升，主要是因为血流量变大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血流量变大跟我们心跳变快，所以它在短时间之内打出更多的血到周边就有关系。当然，你说这血流量，它如果没有在喝水、没有在排汗的时候，基本上是恒定的。但是如果一个人喝了很多水，或相反的，有一个人失了很多血，比如说讲这个比喻不太好，就是他被砍了一刀，他一直在失血，他的血流量减少，所以他血压会怎么样？下降，对吧？这很好理解。所以在医学上，其实我们帮助一个人血压恢复最快的方法是什么？血压，如果他血压掉下来了，那我们要把血压冲上去，最快的方法是输血、灌水，就是灌水。短时间我们建立一条比较大的静脉管路，然后有时候2个小时之内把它灌进2000 cc 的水，那血压是基本上应该就会恢复，就是这个逻辑。所以这个公式虽然说本来不是用来解释血压，但是我们可以用来思考很多的问题。
这样可以吗？到这一段。好，那我们讲完了血压。我们来思考说，好，我们先不要把这个问题看得太复杂哦。大家思考一下，如果我们血压今天变高了，可能会产生什么问题？再来看。刚刚已经有个答案了嘛？对，我们脑部的血管会爆，对，来，中风，对，中风嘛，对，答案已经在那边，对，这个叫出血性的中风。心肌梗塞，心肌梗塞，好，来，为什么会心肌梗塞？再来看，因为心梗塞是有血脂，就是血管有被阻断，组长对，塞住了，然后应该是三大主动，就是冠状动脉那边对，塞到，因为它主要的水对，可能爆，爆，好，请拿一个，对，预想嘛，对，对，预想讲的嘛，其实高血压确实会增加我们心肌梗塞的风险，但是它的机制呢，跟我们印象中那个塞住是不太一样的。大家想一个问题：当我血压上升了，不管一个什么因素，我心脏是需要更多的力气，还是比较少的力气来把血推上去？更多嘛，对不对？因为那大家想哦，当你需要更大的力气去push你的血液的时候，对心脏的负担是往上增加还是往下减少？往上增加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比如说我心脏原本这么大，我今天为了push更大量的血液、更高血压的血液，我的心脏可能就会长到这么大。这个就好像一个人。他为了做更多的事情，他去练健身，然后变成阿诺·施瓦辛格。那人就会说，那这不是好事吗？对不对？我们每个人都希望变成有肌肉的人，可是心脏跟我们不一样。刚刚玉祥讲得很好，心脏主要的营养来自于3条主要的动脉，应该有些朋友有听过它的名字，叫做冠状动脉。为什么要冠状动脉？因为它就长得像我们的皇冠一样，套在这个心脏上面，这叫冠状动脉。它负责供应我们心脏的养分跟氧气。所以大家想啊，它今天这3条血管本来只要供应小小的心脏，可突然间你要求它供应大大的心脏，会发生什么事？不够。不过会怎么样？营养不良，对，营养不良，很缺氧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再加上可能老了之后血管塞住了，或者是一些负担，可能整片心肌因为得不到氧气的供应，得不到养分，就死掉了，就快死了。这个就叫什么？就是心肌梗塞。所以这个名字其实没有这么难。心肌梗塞就是心脏它。心脏的肌肉得不到氧气跟养分的供应，然后死掉了。对，所以高血压增加心脏的负担，最后增加心肌梗塞的风险的逻辑是这样的。所以为什么因为高血压造成的死亡当中，大概有20%就是跟心肌梗塞有关。的确，我们刚刚有提到说，高血压第一个造成伤害的最大常见就是脑部这一块。第二个就是对心脏的伤害，对这个帮的伤害。大家再看，还有没有什么？随便猜，这都没有标准答案。血管本身，对，来请拿一个。为什么？他想，我同样一条管路，就像大家回想刚刚像那个橡皮管的案例，我同样一条管路，我原本输一定量的血，好好的，你现在给我开水龙头开这么大。那种水管的负担是不会很重，对，所以当然血管不会除了爆掉之外，第一个它不一定马上爆掉，可是它变成这样子。我们血管原本是这样子，大家可以想象，这血管它分成3层，它的皮有分3层。而如果今天我们一直用强力的水去把它冲，它可能就会有一点破洞，这可以理解吗？一直冲，这个地方可能冲出一个小破洞，
破洞之后会怎么样呢？那我吹过那种气球，小气球，容易这样吹，这个血就像容易吹，我们把它吹出一个大泡泡，这个东西叫什么？血管，有听过吗？血管瘤其实它不是真的一个肿瘤，它只是因为凸起来一颗，那所以它翻译的时候叫做一个血管瘤。但是血管瘤会有什么问题呢？大家可想而知嘛，你血管瘤它的壁一定不会是很坚固的，像我们气球越吹越大，越吹越大，越吹越大，最后可能连普通的戳一下它都会破掉，对吧？所以第一个生了血管瘤之后，这个地方就很容易爆血。这个病人我们后来在思考说，为什么他出血一次会出这么多？我们就在想说，可能是因为他当初高血压在脑中已经有形成一个血管瘤，只是因为没有去做检查，没有人知道，所以他一爆，他原本塞在里面的血液就全部都整个啪，就像那个烟火这样的爆出去，所以就变成这个样子。那除了会产生血管瘤之外呢，大家想啊，我们人体是会不断的修复的过程。当我们因为血液把这个血管碰伤之后，它是不是会去修补？那修补可是，当我们年纪大越来越老的时候，我们修补了就不可能像年轻人修的那么漂亮。那它就会像怎么样呢？它的修法就会像我们皮肤有个伤口的时候结痂。它用一大堆纤维叠床架屋，赶快加上去，然后保护它不再被血液冲刷给破坏。这个机制大家可以理解吗？可是问题来了，当他用这种叠床架屋的修补方式架上去的时候，它这块结痂结痂跟正常的血管哪一个弹性比较好？一定是原本。可这一块就大家只要想我们的结疤就知道，那一块皮肤基本上又丑又没有回原本的弹性，甚至一辈子那个样子。我们的血管到老了就可能会这样，所以老人家的血管常常就充满了各式各样这样子的伤疤。那这样子的伤疤，第一个它本身就会增加血管的粗糙的程度。我们刚刚说血压的决定来自于血流量跟血阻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并进入恶性循环。它血压偏高，它血管就变得更不健康，血管不健康又增加血管的阻力，让整个血压又在上升。所以刚刚阿曼达说的没有错，血管本身的伤害就会有这两点。所以我们高血压造成脑部的伤害、心脏的伤害、血管的伤害，还有一个比较难，所以我直接公布答案：肾脏的伤害。为什么会造成肾脏的伤害呢？哎，大家举手哦。我们肾脏是做什么用的？解毒，怎么个解法？过滤，怎么称呼？啊？liver 嘛，对，哪一个？谢谢。对，它是其实大家我们的肾脏我们常常会说什么排毒啦、解毒啦，其实没有那么神奇。大家就把它想成一个污水处理厂，那就可以再简化成一张大滤网，可以吗？我们的血液，我们全身之后循环的脏血，经过这个滤网，有些不需要的垃圾，它就会让它通过，然后从哪里排掉？尿嘛，对，肾脏到输尿肾脏输尿管，然后到我们的膀胱，最后就尿掉。可是肾脏不只有把坏东西排掉的功能，也有把好东西留下来的功能。什么样的好东西？比如说我们的糖分啊，对，
大家今天吃的法国面包是淀粉，淀粉拆解，最后就会变成葡萄糖。那如果我们好不容易千辛万苦消化吸收的葡萄糖，最后却从尿掉了，这很可惜吗？所以肾脏的功能就是第一个，它把葡萄糖留起来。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？蛋白质，对不对？蛋白质是干嘛的？修复细胞，维持生理机能，创造新的细胞。反正你想到身体里面任何需要工作的地方，都用到蛋白质的。我们要抵抗细菌，抵抗病毒，我们要做出抗体，我们要制造新的白血球、红血球，还是我们的指甲，要修复我们的皮肤要光滑，头发要漂亮，全部都需要蛋白质的到，它是一切我们细胞的骨架。所以这样的好东西，我们能不能让它跑掉？当然不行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大家想，我今天这一篇滤网本来每秒钟可能只要过滤，随便讲哦，10cc 的血液，突然间我给它20cc、30cc、50cc，不算很少。对，那个来不及。第二个，它越积越多，我可能都把滤网给冲破了，对不对？大家去想那个画面，一直冲，就好像去捞那个夜市不是有捞金鱼吗？你慢慢那个水那个网子不会破，你啪这样下去，那个网子马上就破了嘛，就像那个概念。好，所以第一个网子破掉了，所以好东西就漏掉了，糖分跟蛋白质就会漏掉，尤其是蛋白质。蛋白质一漏掉，我们身体没有了修复的元素，修复的骨架，全身的机能都会下降。然后第二个，甚至那我们刚刚说了嘛，坏掉的滤网它会去修复，可是补回来之后，它可能肾脏的机能，还有没有该滤掉的东西，它却滤不掉，所以一些不该留下来的毒素就留下来，所以整个肾脏的机能就会因为，而且血液。所以整个肾脏的机能就会越来越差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要那么了解高血压？因为高血压这个东西最可怕的地方是，它可能在30岁、40岁、50岁的时候，慢慢的会发现。可这时候大家会不会不舒服？完全不会不舒服，完全不会。可是过了20年、30年，当我们60岁、70岁、80岁的时候，我们的刚刚说，可能脑部会出问题，心脏会出问题，肾脏会出问题，血管会出问题，而且这时候要再去恢复它来得及，来不及，因为这些伤害一旦造成都是不可逆。所以大家有没有听过身边有那种朋友或者家人，他本来就都蛮健康的，结果可能60、70岁的时候一次中风之后，整个身体没下雨，就再也没有好起来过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那个一旦拖累下来，它是全身心理影响。所以我们要了解高血压，因为它为什么会成为隐形的杀手，就是因为它会在不知不觉当中让我们的生活突然间跌到谷底。这是为什么要了解高血压？目前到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？